另外享受幸福的、享受恬静生活的，还有吸引多年定居加拿大的王祖贤。对，前两天有人在香港拍到了这位昔日的影后。留着飘逸长发、穿着蓝色短裙的王祖贤，只说了一句谢谢，就闪离了人们的视线。不过就是这匆匆一瞥，让无数网友、影迷是感慨万千。谁也抵挡不住岁月的变迁哈。其实我们这些追星的人也在变老，所以何必苛求别人呢？对啊，人海中惊鸿一瞥，也许正是因为岁月流逝，容颜易改，所以青春才显得那么样的宝贵，对，曾经的光影才显得那样的永恒啊。所以大家